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哦，我刚才的场景一模一样的，刚才就是一个充气人，颜色是偏黄的，像个那个黄就是那个塑胶啊，或者那个橡皮啊这一类的，就是那晃荡晃荡，人家那个商店门口有时放在地上，它是悬在空中了啊，它在空中悬着嘛，哦，你说空中挺冷的啊，空中挺冷的，而且有风嘛，而且有风。这个高度越高越冷。高度越高越冷。反正我看到那个东西在空中啊。啊，反正我看到有个充气人在空中。啊，哦，你说原来是外星人挂下来的，原来是外星人挂下来的。吸引人家看天。吸引人家看天。后来稍微过了2天以后，就发现天上有看得见的大的飞行器啊。稍微过了2天，就发现天上有看得见的飞行器。飞行器里，侧斜的时候还看到里面有大雕像。飞行器里侧斜的时候还能看到里面的大雕像。对，他就来吸引人看天了啊。好，吸引人看天。啊，吸引人看天，看天上，天上飞行器里边有巨大的呃，大雕像啊，就让人家看得见。嗯，飞行器里有巨大的大雕像，就让人看得见。写的，那你说这不就是原来3I 特 s 计划这样做的吗？这不是就是原来3I计划这么做的。后来 NASA 一直不承认这是一个外星人的一个智能飞行物啊，他就一生气走掉了。后来他们不承认这是外星人的智能飞行器的飞行物，所以他们一生气走掉了。现在又来了啊！现在又来了。为什么又来了呢？我同你讲啊，不是前阵子，一想一想，这个月没看到的是有一次我们就一起在那个说这个事情，我们两人不是讲到有感觉上，我们从地球人的角度来说有各式各样的漏洞嘛，然后就讲了一通，大神听着也没吱声，实际上他听进去了以后，悄悄的这次发了第4个呢就系上了原来3爱要做的事情了，所以昨天从那个时光隧道里出来的就是要完成上次没完成的事，而且做得更大。好，哦，是这个事啊，先知道这个事啊。我